晚上好，晚上好，晚上好。谢谢，谢谢投票。没有声音吗？谢谢。谢谢投票。谢谢谢谢谢谢。哦，对，我头发掉色了，掉成这样，它本身不是这个颜色。谢谢。谢谢大家。谢谢大家，谢谢，谢谢你。这个灯好亮啊，我觉得。噔噔噔噔，这个耳环是 Soso 借我的，我没有这种耳环。谢谢，谢谢，我没有不开心啊，我是一个。不会有不开心情绪的机器人，叫做开心机器人，所以它不会有不开心的情绪。希望大家都向我学习。谢谢他家的九票，九票，好多九票。对，我头发长长了，我的刘海长长了。谢谢与世无争，嘿，谢谢你的皇冠，谢谢谢谢投票，谢谢环游的路人的九九九票。谢谢你，明天的节目是不一样的。谢谢，祝您天天开心，天天开心发大财。谢谢谢谢谢谢投票。谢谢谢谢晶晶的999票，谢谢您，谢谢您，你好喜庆，像吉祥物一样。对啊，我就是一个没有灵魂的吉祥物，我是一个卸票机器人。谢谢。大家的投票，谢谢那个啊，谢谢大家的投票，谢谢合理失控的999票。谢谢谢谢大家，谢谢谢谢，谢谢那个肖深深的999票，谢谢您谢谢您，谢谢你，啊，我好像除了说谢谢，不知道说什么了。
不是我，就是虽然这样，现在哭肯定不是一个很好的时机，因为又要被说什么什么的。但是好像，谢谢那个乐乐，谢谢大家的投票，谢谢乐乐的999。也不是什么太重要的事情，就是觉得大家给我投票太感动了，就是这么简单的理由。对，就是这样。就是觉得大家太爱我了。就是，理由就是这样，没有别的。其实真的不想哭的，哭对于我来说没有任何作用。反而会让你们难过，因为我知道我不管哭不哭，你们还是会给我投票。哭了反而让别人觉得我在卖惨，也会让你们伤心。但是没有办法，因为我就是这样。就是。就是觉得，我觉得我这个不叫做破防啊，我真的我现在就是太感动了，我现在很容易感动。不是因为别的事情难过而哭，只是因为感动而哭。大家要给我证明，给我作证，我是在哭之前就有很多投票了，不是在哭之后才给我投票的。这个因果顺序不能乱，并不是我哭你们才给我投票，是我在我没哭之前你们就给我投票，而把我感动了我才哭的。这个很重要。谢
谢谢，谢谢投票。谢谢与世无争的用爱发电。谢谢你。我还说今天开直播是为了逗大家开心，就是我还是怕你们有不开心的地方，因为一些东西，但是没有想到自己还要你们哄，我应该是哄你们的那个，但是我又变成了被哄的那个。谢谢投票。谢谢陈小兰。谢谢大家，谢谢在这个直播间每一个给我投票的人。明天是别的歌，因为两天要准备不一样的。然后我觉得，就是舞台这个东西，没有给自己找借口的意思。我觉得我不管我怎么做，都很难达到好的那个标准，就是还是欠缺了很多东西，太难了。首先是这个方面，我没有，就是我从很久很久以前开始，可能是从前年吧。去年，我很少会看自己的舞台，就是去看录播啊，或者说 cut 啊什么的，因为我不敢去看，如果选择不去看，反而能安慰到自己，就我不会选择去看，因为我知道，就是我去看了，我也很难去改变。看了就会让自己难过，但是却没有办法去改变。再怎么做，都。就是差不多那个意思吧，就是我不满意的那样。
还有就是，我觉得我自己作为一个公众人物来说，不算是一个讨喜的角色。可能我要是不是我自己，我作为一个旁观者或者是一个路人，我看到我也都不会喜欢，因为可能我在舞台上或者说在一些场合上会表现的比较的散漫，还是怎么讲？但是我又要说，其实我虽然自己讲这种话就是很搞笑，但是我还是要很理直气壮的说，其实我很善良。啊，我肚子叫，其实我真的很善良，只是我难以表达出来自己的善良。就是很难以表达，就是这样。可能听起来比较的滑稽，但是确实是这样子的。我不是你所认为的那种人。当然我有做的不好的地方，但是绝对没有那么严重。我就是觉得我受委屈，还让粉丝也不开心，就特别的不好呀。这样子就让我觉得非常的为难和愧疚。其实我的性格已经比之前沉稳很多了。如果有感觉到的人是能感觉到的，如果感觉不到，我也没办法。就是这样，只是我依然是一个很感性的人，没关系，我喝水就饱了。其实我刚开始想开这个直播，真的不是想聊这些的。我不知道为什么又聊到这些，然后又要散发出一些负能量。其实我真的不想，我以为我是要开心的直这个播，我以为我要跟大家讲很多有趣的事情。嗨。谢谢，现在刚刚谁给我送了99票啊？忘了，刚刚闪的太快了。谢谢与世无争的用爱发电，谢谢，谢谢小透明的给我99，给我投的99票，谢谢。唉。为什么还会在我的直播间有我不想看到的话出现？我很早之前就说了，我不喜欢看到那句话。英格兰德国看好哪队？
说实话，大家可能都会比较看好德国嘛，但是我就看好英格兰吧。谢谢投票，谢谢。等下我腿麻了。为什么一直是盘着腿坐的？我想知道。我今天还看了法国打瑞士那一场，也很精彩。有谁没看谁就亏了，真的。我的腿好麻，为什么会这样？对，那个克罗地亚打西班牙那场，我觉得算是可以算进欧洲杯历届最精彩比赛之一了。好痛，不是好吗？不是好痛。我看啊，我是伪球迷，著名伪球迷。你看，我知道的西班牙球员他们都退役了，哈维、托雷斯、那个葫芦娃真全名叫什么我忘了，还有那个叫卡西利亚斯，这些都是之前，哦对，那个葫芦娃叫比利亚，之前很厉害的球员。我的腿好麻，因为我之前我爸爱看球，我小时候我就跟着我爸看球，我当时小时候也看不懂球。但是就看着他们欢呼，我就会很开心，你懂吧？就是那种小小孩子就看不懂球，但是看他们在那儿庆祝，就很开心。然后后面慢慢的就看得懂了。然后我记得有一次我在那个街上走着，然后给了我一本那个什么球星里面的帅哥，就是那种宣传册，好像是那种就是路上那种发的。然后就记住了一个人叫法布雷加斯，因为他长得帅。我记得太清楚了，我是怎么认识他的。但他现在也老了。托雷斯不是我喜欢类型，我喜欢本泽马那种。看一下。但如果让我在托雷斯和本泽马里面选，我选本泽马。格子他留长发，我不习惯，我不喜欢。内马尔，我还是选本泽马。单看脸啊。欧洲杯看好谁夺冠？现在看不出来，1/3我觉得都很厉害。比如说，我以为就是很一般的球队，他们还是能踢得特别好。罗伊斯，我一下子想不起他的样子。啊，克鲁泽也帅，克鲁泽是那种老男人的魅力，一看就很沉稳那种。为什么我们从球又聊到了？聊到了外貌，这个世界怎么了？不聊了。聊聊有趣的事情，有趣的事情，明天这几个书上我也不知道。谢谢 F 八，谢谢今天给我投票的大家，对，有人敲门吗？我听错了吗？听错，好吧，不是敲我。
其实我最近不是在看一个我喜欢的女团嘛，然后说到我的伤心的点，又要跟大家讲一下我伤心的点了，就是我看咱们满满跳 N L 嘛，看了，然后呢，我最近我喜欢的一个成员，算了，反正就是有很多事情吧。就让我也很不开心，就是哎呀，算了，也没有什么好说的。反正我很不开心，很忧愁，很忧虑，也有这件事情的原因。不是塌房，跟塌房没有关系。谢谢宇树真，谢谢，谢谢您。谢谢与世无争，谢谢。谢谢爸爸。我是一个很容易真情实感的，我只能这么说。越心疼越喜欢，越心疼越想保护他。为什么开始自我感动了起来？你们难道是因为心疼我才会喜欢我？如果哪一天没有人骂我了，你们就对我的爱意就消散了，是吗？可不可以这样理解呢？可能就没有那么喜欢了，因为觉得左娟不需要我了，反正也没有人骂他了。虽然不可能有这一天吧，但是，但是我还是很想知道这个问题。这个假设不太贴合现实，但是就是有点好奇。哇，我说我们房间真不隔音，现在隔壁在那儿笑，听得一清二楚。搞点音乐听听啊！啊，音乐，我的 iPad 呢？等一下，我找一下我的 iPad。iPad，我的 iPad 在哪里？iPad，iPad，天啊，它不见了！这么大的一个 iPad，它不见了，怎么可能会这样子？不可能吧？等一下，他一定在这个房间的某一个角落。他只是给我捉迷藏。Hey Siri，Hey Siri。怎么会这样？
怎么会这样？就想知道，怎么会有这种事情发生？我不信，我不信。哦，哦，压在我的化妆包底下。有电啊，还有25%呢。头发也是洗一次就掉了，没办法。听什么呢？听。占据啊，他那版本不好听啊。你知道，将我灌醉，我没有所谓。再一个惊喜，啊，不太会唱。陶醉。等一下，占据有我的版本吗？我怎么没有找到呢？怎么没有呢？不会是这个吧？哎，不是啊，是这个，居然是 live 版。真的他，你不觉得他改的没有原曲好听吗？说实话。从这里节奏就不对了。它节奏太乱了。如果只听这个女生的声音，想象她不认识她，不知道她是怎么样，想象她是一个什么样的人呢？一定是一个喜欢自我感动的人。不知道为什么会有这种感觉。谢谢投票。谢谢合理失控，谢谢。一定是自己觉得自己很帅很了不起很深情，但别人看起来像傻子一样的人。单说这个声音啊，谢谢投票，谢谢。背，我最近一直挺着背，我怕我驼背，穿那个裙子很明显，我一直不敢驼背。谢谢投票，谢谢。谢
件很漂亮的事情，但是我就要开始说一件很严肃的事情，就是我把音乐先关了，就是我真的是属于一个哭来的很突然，走的也很突然的，就会让大家觉得我不真诚，或者觉得我在演戏或者怎么样，但是我我都不知道怎么该怎么为自己辩解，但是我真的就是这样子，我的情绪来得快，去得也快。我并不是说我自己刚开那个时候就是不悲伤，我就是很悲伤，我才会哭的。但是哭完了也就算了，就是这样。我是怕粉丝会，当然粉丝也不会这样觉得，嗯。可是我也觉得我已经经历了很多事情了。天哪，你这声音真的修一下好不好？发出来也是要上 QQ 音乐的，唱成这样也敢发？就是那个已经到这儿了，就再上去就破音了。他已经到这里了，还在那儿嘶吼。真不咋地，不会再听的歌。谢谢雨叔赠送的皇冠，你为什么今天送我这么多礼物啊？好奇怪啊，你是不是昨天晚上赌球赌赢了？克罗地亚打西班牙，5-3你都猜出来了，然后得了一笔重金，是吧？没有猜错的话，是吧？啊，鸡腿剩太多，好凡尔赛呀！我看球啊，我是一个伪球迷，我都说了。听一首泰妍的吧，听听我前妻，不是，不要脸我。因为我现在有小女友了。只要你们不嫌弃我，就是你们。
빠진 점 속에 얼룩져 색이 바래질까 점점 깊어가는 이 밤 잊지 못한 약속 따뜻했던 분도 안녕 비가 오면 내리는 기억에 던지는 악플에 什么时候公开我们的关系都赚到钱 谢谢投票，谢谢。 我知道他也要去听歌了，虽然我在中心啊，谢谢投票，小一点吗？ 那我要去追太阳了，那你去啊。明天左搜会是一组吗？ 他在吗？明天都不知道他在，<笑>都不知道他在，他不在啊？那你说个屁！啊，真好听，洗涤了我的心灵。为什么我化了眼妆？ 在这个直播就看起来像没有化妆一样，好奇怪啊！这个直播真的好奇怪啊！ 这样差不多，换首歌吧，再听一首就差不多了。唉。 우리 소원을 빌며 어떤 그 시간 별게다 널 떠오르게 하지 네 맘 끝자락처럼 차가운 바람 창을 열면 온통 네가 불어와 아 근데 날이 好累 이별이 끝나 있을까 모든 게 자리를 찾아서 떠나가고 넌 내 모든 걸 갖고서 떠나도 내 맘은 시계你知道我今天穿那个裙子我还沾了这种双面贴因为我怕它那个走光 是一个很保守的人，其实。嗯，那我当然是瘦呀，我太瘦了。我觉得我穿什么衣服都会很瘦很烦，撑不起来。 明天我要唱的歌也不是唱，明天我要表演的 unique 是四个字。
应过的吗？不是吗？表演过，表演过，表演过，表演过的。明天那几个节目啊，明天我也不知道，没有说还。其实我觉得不能用穿着打扮来界定他是不是瓜还是花。比如说我今天跳这个，我觉得我是瓜，我一个穿紧身连衣裙的瓜没有关系啊，又怎么样？我就觉得我是瓜。对啊，难道瓜就不能穿紧身连衣裙吗？谢谢小梦哥哥，谢谢。我们到十二点吧，十二点就关了，好吧？好。我不适合做辣妹，说实话。放一首我最喜欢的太妍的歌。谢谢豌豆射手的99票，谢谢。微博我没有拍照，说实话，今天，因为对自己的表现不满意，所以就没有心情拍照。我明天发微博好不好？谢谢最初的翻腾投的99票，谢谢。谢谢哥。脖子上的东西啊，这个9.9块一大包呢，虽然已经被我掉的只剩这一根了，但是因为太便宜，掉了也不心疼。谢谢合理时空，谢谢。啊，抖音好久没有拍抖音了，说实话。谢谢合理时空99票，谢谢，谢谢合理时空。谢谢大家，还有2分钟我就关了。谢谢，谢谢投票，谢谢，谢谢于淑珍。谢谢合理时空的99票，谢谢。好的，
谢谢大家，谢谢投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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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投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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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投票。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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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投票，谢谢。好了，十二点了。谢谢大家，谢谢今天在这个直播给我投票的所有人，谢谢。谢谢，拜拜，拜拜。谢谢投票。